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守护健康频道。6月27日将是全国太阳眼镜日，我想借此机会和大家一起聊聊有关日光对我们眼睛的危害，想借此让大家认识到戴太阳眼镜的重要性，并且知道什么样的太阳眼镜才能真正保护我们的眼睛。我们都喜欢太阳的温暖和明亮，太阳还可以帮助我们得到足够的维生素 D，但由于太阳的紫外线和强光，却又会伤害我们的眼睛。太阳光会损害我们的眼睛，主要是它的两种紫外线，一种是 UVA 射线，这种射线可深入眼睛，对我们的视网膜和晶体造成危害。另外一种紫外线叫 UVB 紫外线，这种紫外线主要影响角膜和晶状体。再就是太阳会带来强光，强光会通过光化学、热和光机械学作用，对眼睛的各个部位造成伤害。具体来说，它的伤害是由于眼睛对紫外线有吸收作用，角膜和晶状体能吸收大部分的紫外线以保护视网膜，但是这种吸收能导致视网膜的氧化应激，产生炎性反应，造成细胞损伤。另外，强烈的可见光，尤其是直视太阳，会对视网膜造成热损伤。太阳照射引起的眼部疾病主要有以下六种：第一，光性角膜炎，也称为眼睛晒伤，这时会感到疼痛、眼睛发红、视力模糊、流泪，对光敏感，眼睛有沙粒感，这是因为强烈的紫外线辐射，还有水面、雪地和沙子反射的紫外线，会烧伤角膜和结膜。第二是白内障，白内障是眼睛自然晶体的混浊，导致视力障碍。白内障的症状有视力模糊、颜色减退、夜间视力困难，以及灯光周围出现光晕。这是因为紫外线的辐射会加速晶体内蛋白质的分解，使得晶体变得不透明。第三，黄斑变性。黄斑在视网膜的中央，负责清晰仔细的视觉。黄斑变性时，可能会出现中央视觉模糊或扭曲，难以辨认面孔，直线出现波纹状。这是因为长期的暴露在紫外线下，会损害视网膜细胞，导致黄斑变性，尤其是对中老年的危害更大。第四，翼状乳头，这是一种眼白组织增生，可能会延伸到角膜，引起视力障碍。眼睛可能会发红、发炎和感到有东西的感觉，严重的时候会阻碍视力。这是因为长期紫外线或者是风尘环境的刺激。第五是结膜黄斑，经常在结膜的眼白部分出现黄色的或者是白色的小斑或结节，通常黄斑过大，影响外观以外，还会感觉干涩、烧烁、不湿。结膜黄斑也是因为长期的紫外线刺激和风尘的刺激，但是结膜黄斑一般不会影响视力。第六，眼部皮肤癌与身体其他部位皮肤一样，紫外线的辐射会增加眼睑和周围区域患皮肤癌的风险。其实啊，要保护好眼睛，避免这些疾病的困扰，并不难，主要是要戴好太阳眼镜，保护眼睛，戴好有效的太阳眼镜，这就是说，要有100%的防 UVA 和 UVB 射线的太阳眼镜。购买的时候注意有
100% 防紫外线的标签，或者是有 UV400 的标签。选择质量高、大小合适的太阳眼镜很重要，最好呢有宽边或者是环绕式，这样可以提供更多的保护，可以防风和防尘。还有要考虑镜片的颜色要足够的深，以防以强光对我们眼睛的损害，但也不是越深越好。如果有深色的眼镜没有有效的 UV 保护，只是简单的染色涂层，反而会使瞳孔散大，更多的有害光线进入眼睛，增加对眼睛的伤害。而且在低光和阴暗中，深色镜片可能会使眼睛的视野变得更加昏暗，影响眼睛的清晰度和安全性。还可以使用有偏光的太阳眼镜，能防止水面、雪地、道路等折射光和眩光。但是要知道，偏光镜片可能影响 LCD 显示屏的可视性，例如手机、平板电脑、车的导航仪等等。在某些角度下，屏幕可能显得模糊、变暗，增加眼睛的负担。除了这些以外，还可以考虑加用抗眩光或者是说抗反射的涂层的太阳眼镜，它与偏光有互补作用，对眼睛的保护再多也不为过。现在市面上有很多多功能而且价格实惠的太阳眼镜，建议啊，如果有任何问题请咨询您的眼科医生。另外我们还要了解变色太阳镜和夹式的太阳眼镜片对我们的保护作用是不够的。变色眼镜片变色的时间比较长，而且有的时候变色的功能会被过热或过冷而影响，建议我们中老年人不要采取这些缓释。总的来说，要有一副有效的眼镜，一副 UV400 和颜色够深的太阳眼镜是必须的，而且我们要记得携带和使用。除了太阳眼镜以外，宽檐帽也可以提供额外的遮光作用，并减少眼睛及周围的紫外线辐射。另外，户外活动尽量选择适当的时间，避免上午10点至下午4点日照高峰的时段。一般来说，在这个时段紫外线的辐射最强。还有避免直接暴露在阳光下，即使是日食时间也不应直视太阳，以防直接的造成视网膜的损伤。还要定期眼科体检，定期受眼科保健人员的检查是必须的，有助于及早的发现与紫外线和强光相关的眼部疾病。总之，阳光尤其是紫外线辐射对眼睛造成极大的风险，长期的暴露在强烈的紫外线或强光下会导致光性角膜炎、白内障、黄斑变性、翼状乳肉、结膜黄斑、眼部皮肤癌等等。我们通过戴太阳眼镜、宽檐帽就可保护我们的眼睛，还要寻找阴凉处，降低眼睛受到光线损害的风险。那好，今天的视频我就分享到这里。如果您喜欢，请您点赞、订阅并分享。订阅的时候，请别忘了打开小铃铛，这样你不会错过我视频更新的信息。如果您有任何建议和问题，请您在留言区留言，我会注意并及时回复。夏季阳光艳烈，希望大家保护好眼睛。谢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